香酒谷，一個網站讓你尋回舊日的感覺。我們一向搜羅質優價廉、經濟抵飲、法國進口紅酒，適合家庭聚會、婚宴派對的美好時光。誠意推介 Melody Bordeaux Rouge 夢之天使乾紅，將成為你情感交流的完美橋梁。這款來自法國波爾多的 A.O.C 等級紅酒，融合了50%梅洛馬樓與50%赤霞珠 Cabernet Sauvignon， 展現出濃郁的夏季果實香氣，口感如天鵝般柔順細膩，單寧與酒體的平衡更是令人陶醉。想像一下，當親朋好友圍坐於婚宴或聚餐的餐桌旁，舉杯共飲這款紅寶石色澤的佳釀，每一口都帶來溫暖與甜蜜的回憶。無論是搭配紅肉、家禽還是奶酪， Melody Rouge 都能完美提升菜肴的風味，讓每個瞬間都充滿情意綿綿。Melody Rouge 曾獲得香港世界葡萄酒大獎2018年銀獎，最佳適合燒烤和串燒餐廳的葡萄酒。這個獎項證明了其品質和與特定美食的搭配能力。除了紅酒，我們還為你準備了清新優雅的 Melody Blanc 白酒，以其明亮酸度與細膩果香成為婚宴上的另一亮點。紅白搭配不僅滿足不同賓客的喜好，更讓整場宴會充滿和諧與歡樂。選擇 Melody 系列葡萄酒，不僅是選擇了一款佳釀，更是為你的宴會注入了法式浪漫與溫馨情懷。讓我們共同舉杯，慶祝每一刻相聚的美好。訂購查詢請聯絡香酒谷 WhatsApp 66391974或到本司網頁選購，每張訂單折實買滿800元免費送貨。